最会跳舞的拉拉。他演唱会其实很常在唱跳哦，我那叫蠕动。但我觉得最重要还是要有自信，因为你真的很难兼顾在跳舞的同时声音也要完美。那曾经唱过现在不跳舞要干嘛，最会跳舞的拉拉。他演唱会其实很常在唱跳哦，我那叫蠕动。毛毛虫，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不敢让自己靠得太近，靠得太近，靠得太近。是有一些，大家不要小看啦，是有一些蠕动的习惯。好像重力加速度，你又傻又遗憾。Be my Mr. You, Mr. Q, 爱你 Shaq 的指数。